大家好，这期视频我会示范在 Facebook 怎么加好友。首先呢，我们来打开一下 Facebook。第一个方法是最简单直接的，点击上方这个搜索键。在这里，你必须知道对方绑定 Facebook 的邮箱地址或者是手机号码，然后输入在这里就可以找到对方了。如果你不知道对方的邮箱或手机号，那么你可以尝试输入对方的名和姓，然后搜索看看。一般上跟你一样有共同好友的账号都会显示出来，因为这些比较有可能是你要搜索的人。最后如果找到了，直接点击加为好友就可以了。第二个方法就是点击下方的好友，然后这里会显示所有想要添加你为好友的人。如果找到你想要添加的人，点击确认就可以了。如果不想添加对方为好友，可以选择删除。接下来再点击上方这个推荐用户，这里会显示所有你可能认识的人，找到后点击加为好友就可以了。 OK， 方法就是这么简单，希望这个视频可以帮到你们。喜欢这类型视频记得订阅给赞，谢谢大家。